从儿时开始，梦里依稀还是那个地方。在梦里，天空是流浪最后的旅程，飞翔是我们遇见彼此唯一的方式。每当有一去勾描那梦中出现的影像，心中无比自在和平静。常常在想，天际之外，云端之上，是怎样的远方。在那个地方，是否有另一人和我有着同样的梦境？梦想无论从何时开始，只要我们都同样笃信，一切等待都是值得。轻易做成，爱一个人，九州天空城。